广东远嫁四川的农村媳妇，下雨天不能去赶场，在家铁锅炖的一天是种什么体验？早啊，朋友们，今天是赶场天，这回家里还在下雨，公公没上班，在准备拖花生去街上榨油了。你上火这么哟？啥活的嘛？落雨上我啊？没事干的个，没事干的，今天又上我哟。婆婆煮好的早餐，我们下来就可以吃了。老公给我看我女儿的橡皮擦，分了好几。黄鑫，那你咋个不干呢？把它干了噻。我儿子最近什么东西都往嘴里咬。黄鑫，看这个是不是你咬的？不喜欢的，说实话。不喜欢的。是你咬的，那你咋不干？干嘛？来妈喂你，下回还咬不咬？完了，待会儿不完了。老公过来逮了一只最大的鹅，二师兄都不想被困在里面了，让他再等等，过2个月就可以出来了。婆婆刚才称了这只鹅有将近7斤，我提了一下，果然有点重量。她摆一下，我都捏不住它了。我来自己看，好不好看？好看。外面又下雨又起风，好冷。我跟婆婆2个在厨房里面打整鹅毛，老公去街上买东西了。看过我早期视频的粉丝都知道，我家的鸭鹅很多都是大哥哥在的时候买的。现在每次嘎鸭鹅，他都会问有没有给他留着，是不是肚子上的毛毛太厚了。婆婆烫了2次都没烫到，我俩扯都扯不动。婆婆又去烫了第3遍，想吃鹅肉也没那么容易。婆婆叫我去鸡舍拿点谷草回来烧鹅，顺便过来看看有没有鸡蛋，特意不喊孩子来捡的，过来闹腾得很，也没说谷草上面有鸡住过，黑黢黢的我都没注意看，直接一抓就抓到鸡巴巴了。公公出去的晚，还以为要留在榨油那里吃了午饭才回来呢，把我刚刚抓谷草的遭遇跟公婆讲了，他们跟我一样哭笑不得。公公还给娃娃带了包谷巴回来，刚好我也有点饿了，好不容易拿过来的谷草不用，不过这个喷火枪我跟婆婆都不敢用。女儿今天好勤快，没有叫她扫地，自己就去了，还叫弟弟拿铲子在那里等着，把暖手袋找出来了。娃娃在家就给他们用上，真怕女儿手上的冻疮越长越多。有公婆在家弄午饭，我也没啥事干的了。这是我以前摆摊的时候买的花生粒，也到来喂猪了。老公不在家，就是公公打整鹅肠子了，哈哈。我刚上来忙了一会自己的事情，就听到女儿喊我了。干啥子呀？吃饭了，妈妈。要的。时间过得太快了吧，感觉才一会儿就弄好菜了。2个娃娃才吃了粑粑，也不饿，在这里板门头。饭后今天是公公洗碗，糟糕了，4层相识的睡姿，只要睡觉前没在床上，睡着了就放不掉了。我原本就是打算上去抱着让他睡一会儿，没想到脱个鞋子醒了，哭着说是我抱他上来的，让我抱他下去。不知道他在学校睡觉有没有这么恼火，哭着要姐姐，搞得好像我欺负他一样。姐姐是又抱又安慰他。我上来捡会视频，女儿也要跟在我旁边做作业，做完作业又叫你陪她玩，你根本没有时间做自己的事情，哈哈。我跟她说转不动是因为现在衣服穿多了，她不信，非要脱一件罩衣试一下。婆婆在下面给2个娃娃的背兜做布背带，用不要的衣裳做的。我有几个快递到了2天了没去取，一直来短信提醒，我还是去拿回来算了。天黑得太快了，赶紧再过来买些苹果回去帮助猕猴桃催熟。到家黑得看不到路了，老公的铁锅炖大鹅也快好了，这个催熟方法挺快的，2、3天就可以吃了。大家有需要也可以试试，就是注意一定要扎紧口袋，不要有漏气的。这2个娃娃在行得很，都跑过来烧火。天呐，看我儿子这一身快快，还没要吗？我是大赛出国前的品尝师，香辣入味真好吃。饭前洗手，儿子洗手总是打湿袖子。降温了，该吃铁锅炖了。谢谢收看花香的远嫁生活，明天见。